你这么猖狂，凭的就是这个阵法。我从上神处得到启示，解决之道竟在我身边。今我布法阵，借三界正气，于玄灵木盘筑下结界。你可凭此阵击杀邪物，无我无为，臣告不斩见万般若无物。 邪祟与无形，有仙居妖境支持，还有洛歌上神之力，皆在此法阵当中。<laughs> 你的力量在这里只可以使用一半。对付你们。 有伤。时间不多了，快，快，快闪觉我！老哥，老哥，老哥，快！你千万守住你的身世，我一定能找到对付他的办法。 老哥。 卑鄙！<Baby> 我这叫兵不厌诈。如今我收集了月光和洛哥两位上神的力量，就算你有法阵加持，也奈何不了我。我劝你还是放弃无谓的挣扎吧，乖乖做我的小新娘。 三界之中，唯我独尊，还有谁敢不服？天下苍生不服！龙哥，快醒醒！我知道你还在，龙哥。 三界众生听令！月光上神历经万年，今已归位。今后本座的尊称只有上神，并无其他一切名讳。我和我的爱妻柳梢上仙会一同爱护我们的子民。从今往后、啊，我将掌管三界的生死，人、心妖、众生。 都在我的统治之下，生存是我的赋予，死亡是我的赏赐，这里就是我的神域，也是你们的宿命。